中方一贯反对日本强行向海洋排放福岛核污染水，向全世界转嫁核污染风险。近期，中方持续通过外交渠道向日方表明严正立场，要求日方停止强推排海计划。中国政府主管部门已采取措施，对海洋辐射环境和海洋水产品核污染风险进行监测，确保中国民众的健康安全。